西湖度假村特惠住宿方案开跑喽！为提供旅客多元化的选择，园区内规划了3大主题住宿区，无论是紧邻凡尔赛花园的松园会馆，或是提供优质美人汤的西湖度假大饭店，以及被森林紧紧环抱的森林式小木屋，都能让旅客彻底放松舒压，享受森林浴般的鸟语花香。由国宴主厨带来的美食飨宴，从丰盛的自助式早餐，美味的主厨料理晚餐，充满南洋风情的印象水岸下午茶，到夜间令人沉醉的花园露天酒吧，每一刻都带来味蕾的顶级体验。除了住宿美食外，在水岸轻踩天鹅船，欣赏环湖风景。园区内有各式精彩表演，白天有华丽的欧洲综艺秀，夜晚欣赏斥资千万打造的梦幻光雕秀及炫光特技表演。漫步于七彩梦幻森林中，精彩表演从早到晚不间断。沉醉在花园露天酒吧，还有多项休闲娱乐设施免费提供住客尽情享受。精彩旅程从早到晚不间断，美好假期即刻出发吧！